下一步很重要，观念好。同学看一下，看一下老师的画面。目前呢，我们做到上半部的零件，然后下半部零件怎么办呢？我们要做一个对应的零件，而且对应的零件我们希望它可以怎么自动更新哈。所以我在这个原来的零件的侧边这里做一个草图平面，你现在看到的草图平面，然后呢，这边就自动投影编出来，黄色这个线就是嘛，我就画出一个这样的一个 U 字形的零件，好，然后我做这边都要挤出到哪里？到这个面，好，到这个面，挤出到这个面以后，注意这个挤出是要新增实体，就是在你这个挤出的画面里面有加料、除料、交集，还有底下这个就叫新增实体，新增一个实体，也就是这两个零件呢是不同的实体，以后我可以做其他动作，老师再告诉你们。所以呢，马上做一个这个，那这个呢画图很简单，马上做这个，做完以后呢，对手键做完，就把这个实体原来的实体怎么样，可见性关掉，直接看到这个而已。赶快再做一个，刚刚是做螺纹，现在是做什么头？头的话就是做这边的，它的尺寸设定在这个地方，老师不详细解释了。造型也是一样，是选择什么参考草图，你打四个点，一样打四个点，四个点的尺寸呢 2.5， 你可以怎么样，等于低多少低多少，通通相等，所以对方改成3，你这边就改成3，这叫做设计，不叫画图，懂不懂意思？对方改成 3.5， 你这边就改成 3.5， 你根本不用再重新再弄一次数据了。所以参数的使用很重要，请同学来做这件事情。那头做完以后呢，你就可以看到它这边的整个对应都出来了。好，那做完以后呢，再做一个唇的部分。那唇呢，我们刚刚是做下半部这里，现在做上半部这里，对应的尺寸呢也是一样，在这个地方。好，老师有做稍微做了一个差异性，好，0.95的差异性，表示说它中间有一点点的间隙这样子。好，那这个数据请大家看参考讲义。唇的部分做完呢，这整个的你就可以看到，这整个的地方就可以做起来。我们接下来就准备做浮架。那我们先做到这个唇的部分，也就是说同学三个动作，第一个产生新实体，要记得产生新实体。第二个动作呢，做头的部分。第三个部分呢，做对应的唇。好，头跟对应的唇哦，不是原来的那个位啊，要对应的另外一边的唇啊，记得这个。好，荧幕还给大家。来，老师解释一下为什么哈、哦？老师解释一下，第二个尺寸的设计是比较微细的调整，好，微细的调整，就说他们原来的老师这边对面的这个唇，啊，这个唇，对面这个金色的那个的唇，跟我们灰色这个零件的唇，一些差异，是因为我们之前这边有一个缩进去的一个值。好，那这边呢没有缩进去的值，所以我们会有一些数值上的差异，所以老师在对面存哈、哦，就不是原来的 0.8 的那个数值，好，有做一点点调整，调整意思是为了要避开它的干涉，好，避开它的干涉，所以这是真正设计里面一些微细的调整，好，微细的调整，那老师这里有调了一下哈、哦，就是说在对手键这个新的零件，这个新的实体里面的存。跟原来这个存数据上有一些差异，所以同学请做一些调整哈。它是因为我们要避开干涉，也就是说，我们既然有斜面凹进去一点，这边的斜面就会差一点点，好，就这样的一个差异在，因为它已经贯穿过了，它有个斜面，所以它的起始值在这边是要调整过来的，好，它有个缩进去的动作，好，所以呢，所以这边要调整这个地方。会干涉，所以我们做一个调整。那它的数值是这边有个11度，多了一度。为什么要多一度？就是说我们原来是10度，这边呢是11度啊，11度，让它这里有一点点的间隙存在。这是设计上的很细微的细节。那这个考量到的也是公差的一个设计，公差设计的考量啊。所以它绝对不是像我们理论上说完完全全完全一致这样子啊，这是公差设计的考量。那未来各位如果出社会以后，就会常遇到这种情况，因为公差，因为制造公差的关系，你可能要做一些小小的尺寸变更，好，就这个意思。那为什么老师说
左侧的存跟右侧的存最好要怎样？左右这个最好要怎么样？用参数，就是这个原因。你只要调整一边，它就会对应到啊，不然你会发现说，哎，你第一边、第二边、第三边、第四边、四边都不一样，你就会出现这个状况。你只要目前你只要顾上下两边的尺寸有一点差异就好了，你懂意思吗？好，只要顾及这两边的尺寸有一些差异就好了，你不用管这边，这边会自动对应过去。好，这是老师要特别提醒的，你们在设计的时候这边参数一定要特别用到。好，所以我们再回忆一下，我们现在这是要大家做的是先长出这个新实体，再做出头的部分，就是这个头的部分。好，然后再做出一个存有做一点点尺寸修正的一个存的部分。好，这个尺寸部分原来是 0.8 嘛，这边是10度嘛，这样是 0.3 是不是忘记了？好，所以这个地方再调整一下，调整一下，那这样的话两个的 结合面就会相当的棒。好像还是有一点间隙，这是为了公差的考量。好，那做完之后呢，我们接下来就要做浮架的部分。浮架部分就是浮架是从底面这里做一个工作平面往上 13.5 的工作平面 13.5 的距离往上底面哦，往上拉一个 13.5 距离做工作平面。那工作平面做完以后呢，把它变成草图平面，然后做一个什么，做一个切割几何图形。好，切割的话它就把这个形状切出来，那你就从终点开始画一个圆 3.5 直径 3.5 的圆。好，那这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制作浮架。浮架的意思就是说它因为是贯穿两边的，所以往下是空的它就会长料，往上是有料的它就会除料，而且会把它什么维持一个你设定的厚度，厚度是你设定的，维持厚度的情况下先把它挖掉再长一个厚度，然后形状跟它贴齐，所以这个地方就是一个浮架，一个圆形的平台的意思，一个平台浮架，这就是浮架的部分。哈，这个要请大家来做一下，要建立在这个实体上面，好，建立在这个实体上面。所以现在请大家来做一个浮架的动作，延续刚刚做法这样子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哈，我们原来的部分在这里。好，原来我们从这边做角，这边有一个11度角的，11度角跟10度，原来这个是10度角，这边有个11度角，就这边因为有一些公差上的考量，好，组装公差上的考量，你不可能理想完全一样，好，所以会有这样的考量。好，这是一个做法。好，这个做完以后呢，我们看一下，同学应该如果做起来应该都是这个样子，好，这个样子。那我们看一下，在浮架之前呢，浮架这个地方，好，就会做出这个样子来。这个浮架呢，草图是在一个这个地方，从这里做一个 13.5 的工作平面，然后呢，当做草图平面。那当做草图平面以后呢，我就调到投影切割边，投影切割边，然后在这个地方的点上呢，好，这个地方的点，中心点这边画一个 3.5 的圆。好，那同学可以看到 3.5 的圆怎么样？贯穿这里，好，这个外面这条线跟里面这条线有贯穿过来，所以它这里做什么动作？长肉。长一个肉，这边呢往下还会怎么样？长肉，但是要注意的是什么？如果这个圆超过，会有什么现象？做不出来，为什么？它往下长，长到哪里去不知道，所以一定要从这里，一定要在这个范围内，好，这个最底线就在这个边缘，好，它会长肉下来，好，那你看完整草它长到这里来，老师还没有长到这个边缘，有没有？还没有长到这个边缘哦，好，长到这里它会长肉，长到这里来。好，那这边呢往上长肉，好，往上长肉长到这个地方来，所以你看设计有很多很多小细节，有没有？长到这个地方来，好，长到这个地方来以后呢，它就会把这个浮架呢再做一个维持，它这一圈的肉厚是老师设定的 0.5， 好，维持这一圈肉厚是 0.5 的情况之下，它做了这样的动作，好，维持这个，它就去刮它，这边挖掉，然后这边呢这边也挖掉，有没有看到这里？这里也挖掉，
好，本来是实心的嘛，哈，变成有点类似像薄壳，有没有？薄壳的意思，类似像有点薄壳，但是这里是水平的，哈，是平的这样子，好，一个 L 型，我们看到 L 型的这样子 ，L 型的形状，啊，是薄壳这样子，好，这就是浮架。那浮架部分，其他部分我就没有再设，你可能要有一个锥形啊，一大堆，我们就没有再特别设，就这个浮架做好，好，浮架做好以后呢，就做另外一个叫做规则圆角。规则圆角呢，老师做了哪些事情？给我这里选择这一个、这一个、这个、这个四个特征跟这个特征，好，选择这个特征啊，因为它是关联在一起的，所以整个做一个规则圆角，它会帮你每个地方都消除，每个地方都除小圆角这样，每个地方都会去除，好，那一个小小的规则圆角这样子，好，它就会做一个除料的动作，好，圆角。所以在我们的 3D 模型里面，就是格栅、凸檐、浮架、规则圆角、存这五种，就在这里把它做起来这样子。好，那做完以后呢，老师会做下一个动作。好，做下一个动作，就是半成品哈，做到这个有浮架这里。下一个动作呢不难，一样的意思就是投影几何图形在这里当草图平面。好，做挤出这一个动作，挤出。透度是6，然后呢，修饰圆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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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底面留着是平的哈，然后接合面的部分保持什么？保持是直的，好，好，修完以后呢，做个薄壳，就做出这一边来，好，做出这边来，然后再来呢，薄壳我们就要准备做这个地方了，所以呢，同学，如果你这里还没做完，这里还没做完，没关系，你第三次的复试也过了，也过关的哈。先做浮架，我们要跟上去啊！先做浮架，然后做这一边的挤出一个新实体，做圆角，做哪里的圆角？这边的圆角，跟这边的圆角，好，做圆角，跟它一样，好，跟这个一样，三的圆角嘛，好，做圆角。那圆角做完呢？我看一下圆角。圆角的直径，这边的半径是2 mm 哈，圆角从6个哈，这一圈，啊，这一圈的圆角做一下，啊，这边做圆角，做完以后呢，做个薄壳，薄壳呢做出什么来？我们看一下，就这个地方做出薄壳来，好，那我们可以去选择什么？这个实体，这个可见性关掉，这个。我们刚刚就做出这样一个东西，利用这里既有的面，做出一个实体，然后新实体哦，挤出薄壳来，好、哦，那这个盖子有了，另外一边做搭扣，好、哦、搭扣，这准备做搭扣，所以同学请做到这个实体，不管你的唇做完没，不管这个凸骨做完没，不管你的浮架做完没，请你做这个，我们准备做搭扣，好、哦。来，现在马上做这个东西，优先做这个，才跟上。搭扣一定要跟上，好。来，